承认吧，你那些买来安慰自己的书，是不是买完后就再也没有打开过？现在大家都很忙，谁有空慢慢看书啊？但直接把书丢给 AI 很麻烦，又常常给你一堆空话。今天教你一招作弊集的玩法。打开这个网站，上面就有一堆畅销书，这边直接点开一本 ，AI 直接帮你浓缩成精华。最扯的是，看不懂的地方，它会用白话解释给你听，用数学跟科学逻辑帮你拆解好。你只要花3分钟，就能出去跟别人现学现卖这本书在讲什么。想要这个 AI 工具，在底下留言看书，我把网站传给你。